各位，你们的 iPhone 14来了，我的意思是 iPhone 14的 OS 来了，是不是骗到你们了？iPhone 14 现在正在发布中，我们也在尽快的赶着影片努力努力，但是在 before that 我们先看一看同样一起发布的 iOS 16，几块哦，一下子就到16了。这是一集无论你买不买 iPhone 14、哦、你都要看的一集影片，因为它从 iPhone 8、10、10R、10S 到11、12、13全部都可以升级到 iOS 16的，所以我们来看看 iOS 16到底有什么新功能吧。这次 iOS 16的升级对我个人来讲还是算很大一下的，因为就算我是15上来的我都有点措手不及。第一个 lock screen 变了，以前我们只可以换 wallpaper， 现在是整个都可以自己 DIY。 这边我讲了整个意思是说哦，什么全部都可以 DIY， 包括说主题、颜色、字体，甚至说你自己 upload 一个有人像的 wallpaper 啦，那个时钟哦都可以在人的头后面的。还有一些小组件可以直接一次过秀出来，比如说外国时间啊，你的闹钟啊，battery 剩下多少啊，等等等等的。这个整个给我感觉就是我觉得比较好玩了，有一点不像 iPhone 的感觉，像 Android。第二个 lock screen 的时候 notification 变了，它现在变去底部了，这跟之前的 OS 完全就是哇哦很大差别，而且它现在可以叠在一起，这个改变应该是为了迁就上面的小组件才移位置放去下面的。第三个文字识别更厉害了，其实 OS 15的时候呢我已经 feel 到它的文字识别是很紧了的，就是照片里面的字全部都可以精准的去识别出来。来到 iOS 16更厉害，它可以直接识别 video 里面的字，比如说你看的视频你可以 pause， 然后它可以 copy 里面的字翻译，甚至说如果是号码的话可以直接 call 过去。第四，一键抠图功能，这个堪称是 iOS 16的最强更新啊！对于上班族啊、学生啊，或者是 YouTuber 都是很好用。那我们以前抠图是怎样抠呢？就是用美图秀秀慢慢在那边涂，或者是 Photoshop 嘛。但是现在 iOS 16就不用了，你只需要在照片上面长按一到两秒，然后你拖，它就会自动识别，直接 drag 到别的 App 上面，比如说 Notes 或者是 Good Notes， 直接在上面做图。这个真的是很方便，很方便，我自己特别期待这个功能。第五 ，CarPlay 大更新，更新了 iOS 16之后哦，你的手机跟车的体验可以更加的融为一体，包括 AirPods 啊、收音机都可以直接用手机来 control， 而且整个界面都会改变。但是这个更新还没有这么快来，可能要再等一等。第六 ，iMessage 变了，它变到更加像 WeChat 了，因为哦，你 send 出去的 message 你可以 unsend， 或者是你 send 出去的 message 你可以 edit。其余的还有就是哦 ，Gallery 里面的 Recently Delete 最近删除会自动 lock 起来，需要 Face ID 或者是密码才可以看到了。照片新加入了重复功能，会自动 detect 到哪一张照片重复了，然后你可以合并起来。连接过的 WiFi password 可以在 Setting 里面看回。暂时是这几个啦，其余剩下的功能呢，就是比较少人用的或者是不常用的，所以我们就不讲了哈。最后就是哪一款旧 iPhone 可以升级 iOS 16呢？可以看这边。那几时可以升级呢？估计最快也要9月15号之后才会陆陆续续收到一些推送了哈。今天影片就到这边，接下来期待一下我的 iPhone 14影片吧。